到股市幸运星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是永诚国际投顾幸运星团队执行长陈明章，陈执行长，执行长好。雨晴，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永诚投顾幸运星团队执行长陈明章。有没有觉得 Happy Friday 开心度周末？好，那经过了我们总说嘛哈，人生的道路坎坎坷坷，有起有落啊，那哪怕呢这一个礼拜落，但是终究呢还是会再往上走，特别是很多的好朋友在经历了2个礼拜，今天是10月14号，我们录制节目周五的时间。好，在经历了2个礼拜之后，很多的好朋友加入我们的 Light 群组，是没错。小老鼠 HAPPY1788，小老鼠 Happy 1788加入了之后呢，第一个回应反映出来的就是直接先按赞啦。真的，谢谢大家，赞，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然后为什么按赞呢？就是说他们看了2个礼拜节目，听了2个礼拜节目，就感受到执行长给大家的这个就是安心感。好，因为谢谢大家信任真的谢谢大家信任。对，讲到了重点，因为很多朋友听完我们节目就非常的信任执行长的专业，因为你信任执行长，他会从数字来说真相，信任执行长的专业，然后呢，执行长又让大家可以觉得非常的安心，因为哪怕在最恐慌、最凄风苦雨，在周4台北股市破底的时刻，执行长用数字来告诉大家。这个叫做会修狗了，对吗？执行长，我有没有讲错？会修狗了，会修狗了。我讲出来很好笑，对不对？昨天已经很多人笑我了。好，执行长讲出来，就很专业啊！我讲出来怎么那么好笑？好，我下面就会修狗了。昨天执行长也告诉大家嘛，是没错。好，重点来了，我必须用一点点时间，好，我们帮大家回顾一下，因为既然周末时间嘛，哈，从执行长您第一天开始上节目，10月的第一个交易日，是没错，大盘先跌，好，第一天跌了快200点，执行长给大家一个字叫做买，而且还直接那张纸写出来买，我签名，我今天没带来，对哦，大家都有印象，对不对？买了，讲完之后呢，10月开始，礼拜2开始哦，周2、周3、周4是不是连涨3天，涨了700点？好，执行长是不是告诉你先买，先转再说？来到了国庆连假回来，也就是10月11号，又是礼拜一，台股又蹦又大跌了600点，596，大家唰个被昏起啊！执行长呢告诉大家，接下来大盘将会正面对决。是没错，有没有正面对决？有，而且执行长每天都拿数字出来告诉你，哈，现在你该怎么观察这个盘势。然后执行长而且还亲自拿出行动力来帮大家。如果手上有股票有任何的问题，你就直接来，执行长直接教你，直接告诉你，亲自帮你。我亲自回电的哦，有留电话，我绝对是亲自回电的哦。真的，我跟你说，执行长这个人为什么让大家很安心？因为执行长不是用口水陪伴你，他是用行动陪伴你。加赖的朋友，你是不是都直接亲自接到执行长本尊连线？只要留电话，我有打通，绝对是你们接到我的电话，我本人打的。是，所以有没有加入了朋友？真的恭喜你！还没加的小老鼠 HAPPY1788，现在加进来，执行长本尊霸退亲自陪伴你，好不好？用肉体陪伴你，不是用口水陪伴你。会帮你们处理大小问题，股市上的问题。真的啦，好啦，你看到半夜都还在陪你接那通电话线，对吧？好，我们这个帮大家回顾完之后，到昨天了哈。昨天执行长其实你用了很多重要的数字来告诉大家，在那个破底破13000来到12800点的时刻，执行长你又说了那个叫做以跌止跌，是没错，救火的故事，用放火救火，以跌止跌，我就用那个火烧森林的故事跟大家讲，印象深刻哈大家真的觉得对耶，没错，执行长这个招数果然厉害，高招啊哈，这个一切都才刚开始，对不？是没错，行情今天就看到了，立马反弹，强力反弹，弹的可是完全没有客气的啊，对，没错，body cake，对哦，昨天执行长你是用了几个数字，从隔壁国家来帮我们做了一个回应，对不对？是没错，我们直接来印证 ，OK。我跟投资朋友讲哈，来到这边哈，刚刚雨晴讲那个会修狗聊哈，我先跟你们讲比较好玩的会修狗聊哈。简单来讲就是绝望。当然啦，以空方而言，现在气势还是比较盛，但是我告诉你，如果站在空方的立场想，他们会认为反弹是让你空的。但是投资朋友们注意一件事情，我前几天有讲主管机关黄天木先生，他讲了一件事情，我们就让空单嘎一回。这就是听得懂了你就听得懂，就是会修狗了嘛。听不懂的我就没办法。空方企业那么强我们就让空单嘎一回。
想想看，8537往上拉的那个过程，那个力道多猛你就自己想想看哈。8537啊，接着我跟你们讲一件事情，11月份要选举，快选举快到了，真是倒数了。现在哈，你再不赶快加紧脚步哈，自己想想看，时间滴答滴答，选战打得如火如荼哈。11月份我不用讲太远的，11月份台湾、美国都要选举，我就不讲12月、1月了，我讲11月份，台湾、美国要选举，对，现在开始反攻，我告诉你都还来得及。那你空单的人怎么想？我会跟你讲，会修勾聊，这是一体两面，是，自己看着办。我也跟投资朋友讲一件事情，来到这边，我前几天有没有跟你们讲台积电？是啊，而且执行长天天帮你追踪台积电这次大金鸡啊，因为很多人都在想说，哎呀，台积电怎么办？一直破底，一直破底，但是有数字来，数字有真相。我有没有跟你讲说，在 COVID-19 的时候，这里大卖？外资在2020年的319前后是连续大卖，这边往上拉，对，现在在低档，连卖了2-3天，都是4万多张。对，我昨天讲说，以跌止跌，快的话1-2天，这1-2天；慢的话这1-2个礼拜。那今天开始反攻，那当然，昨天我也跟投资朋友讲一件事情哈。我跟投资朋友讲个东西，就是说，我们是不是要用利空来测？是啊，这最快速嘛。前天晚上 PPI 生产者物价指数高于预期，美股没跌，已经是一个讯号了。对，昨天台股大跌，是台积电没跌，盘中没有破，而且它都是红，到了尾盘5分钟才掉下去。我会告诉你第二个讯号了。今天应该讲说今天晚上消费者 CPI 物价指数，周四晚上嘛，周四晚上，就是我们现在录是周五下午2点了，周四晚上 CPI 消费者物价，如果照美国的讲法是，高于一点点0.1%，周四晚上8点多的时候，一开盘跌500点，先往下跳水。道琼高低点差了1500点，吓死一堆宝宝。对，然后呢，尾盘拉上来，涨了800点，强啊！台股直接就给你回礼了。我是不是告诉你们，从台积电，从 PPI 生产者到 CPI， 在 CPI 对消费者有到昨天的台积电没有跌，我有没有跟你讲多少迹象在里面呢？是好，亲爱的投资朋友，你们自己想这些迹象，对，一切只是刚开始。对多头而言是这样，是对空头也是这样哦，自己听清楚8537往上攻的时候，你们自己想，我不是给你们信心而已，我讲的都是有数据，对，一切的数据的。所以，亲爱的投资朋友，在之前的时候，我前几天有没有跟你们讲，日本、南韩是都没破底。对呀，我们台股是天天破底的时刻，人家都没有破了耶。8月12的时候，我不跟你讲说10月3号破底，南韩的三星跟台积电这个故事我没时间讲，因为今天有很多股票，还有一些题材跟你们重要要报告，所以说我只讲叫做一样半导体，一样国家，我用这样对比，南韩没破，到现在人家南韩也没破底，是。好处是，我跟你们讲的东西是什么东西呢？亲爱的投资朋友，好处是我们今天终于赢南韩了。哦，真的我们赢了哦！我们赢南韩，我们终于赢过南韩，是涨幅赢南韩这其实就很像皮球理论，对不对？你当我们压的越极致、越底的时候，我们弹起来速度就比人家更猛、更厉害，对不对？极致的恐慌，极致的暴力，对呀，这是绝对是极致的。所以，亲爱的投资朋友，我也跟你们讲一件事情，讲到台积电，你就会想到小金鸡嘛，想到我们的小金鸡，因为我们就是大鸡小鸡一起比一比嘛，对不对？一起比一比哈。所以今天小金鸡行情来的时候，是不是涨停板？是不是涨停板？来，我们拍拍手，放烟火。是，在这一波下跌前，其实我们到上个礼拜为止，我们小金鸡是999 9.99根的涨停板，对不对？我必须要说，我们今天的小金鸡又来了一根涨停板，这已经是在光辉灿烂的10月份的10全10美的小金鸡涨停板。对，没错。因为亲爱的投资朋友，来到这边，除了小金鸡，我跟你讲大盘破底的时候，小金鸡陪你们，小金鸡也很强。今天只要行情来，马上攻上去涨停板。是，除了小金鸡以外，来看一下，我们看一下，直接让大家看小金鸡，因为小金鸡就像刚刚执行长所说的哈，大盘下跌，小金鸡抗跌是。大盘上攻，小金鸡是直接出力攻涨停，直接出力就涨停板了。我们的股票一向都是这样子的，真的，这是新兴团队的威力了。亲爱的投资朋友，
除了小金鸡以外，我有没有跟你讲说，行情只要反攻，贵买里面的亮晶晶、细晶圆 OTC 呀，对不对？这也是执行长一直在告诉大家，大盘关盘就是看 OTC， 细晶圆、亮晶晶。这6只股票都大涨，是台胜科还涨停板，最强的还涨停板，而且我跟投资朋友讲哈，台胜科跟台积电，光跟他微嘞，丢啊！因为两个是连在一起的，上下游的关系，相关对，有相关。台积电反攻，台胜科涨停板，先受惠嘛哈。台积电如果再涨，台胜科会怎么样啊？你们自己想，我就不讲了，这我没说什么，你们言尽于此，自己听得懂听得懂，听不懂那我就没办法了。再来，好。亲爱的投资朋友，行情在低迷的时候，我有没有告诉你，有些股票打到卡塔乌伊哈，穷寇莫追，这4个字有没有？我讲了几次了。今天 ABF 三雄是不是全部亮灯？而且很快，亮红灯，很快哦，好像不到11点吧，我记得好像10点多。然后叮咚，陆续就叮咚。星星亮灯，景硕亮灯，南电涨停板。那个感觉像什么，知道吗？那感觉像我们小时候在玩那个宾果游戏，把它打噔。好贴切的形容哦！噔，开灯的时候有没有？开灯的时候有没有？开灯的时候就噔，红灯亮起来。对，所以说呢，亲爱的投资朋友，我跟你们讲到这边，来到这里的时候，是好有感哦。回到前几天，你们现在大家都很开心。前几天的时候，我怎么陪大家的？是你要想哦，从周一10月那个双十连假回来开始，11号，对，就是崩跌600点开始，执行长一直站在你身旁陪着你，好不好？然后呢，用行动陪伴你，一路到今天，大盘大涨，大家都很开心了。所以你的赞有没有按起来？到赖群组里面按赞，赖群组里面直接小老鼠 HAPPY1788 加起来按赞。我跟投资朋友讲一件事情哦，每次在腥风血雨的时候，我提供的数字，绝对是有凭有据。是我跟你们讲的这些东西，包含股票，我也跟你们讲，在低档，不要去乱看。是。尤其你们打电话进来的人，有留电话的人，是我有没有跟你讲怎么处理股票？是，尤其有融资的人。对，昨天执行长还特别交代、特别强调，如果你是融资的，你一定必须要请执行长亲自帮你。而且除了昨天以外，我跟你讲，昨天盘中跌最凶的时候，我在 LINE 的主页上12点42分，我有没有告诉你极致的恐慌在这边，请大家都不要过度恐慌，是不是？自己去看赖首页，有加赖好朋友你通通都可以看得到，自己看。真的12点42分是我们整个团队里面的时候，我们在12点42分，我是不是传这个 LINE 上？你只要是加到我们的 LINE 的人，有12点42分，你都收到了。极致恐慌那时候跌200多点的时候，我有没有告诉你们？我有没有告诉你们，叫你们过度恐慌，千万不要在这边地方砍股票。对，你砍了，今天就跟你没关系了。但是呢，我也想问雨晴一个问题。雨晴啊，有今天大涨，开心啊！大家你觉得大家会怎样？大家都开心啊，要准备那放放烟火、开香槟去啦。对呀，但是我有一个问题，是执行长。今天会不会只是一日行情？今天其实还是会有一点点小怕怕，你知道，又到周末的时候，其实还是会怕怕，而且会更关心的是下个礼拜这样的一个涨势有没有机会继续延续 ？OK， 其实说实在的，亲爱的投资者，我也不能怪你们，连我旁边的雨晴都还是会有点小怕怕。这人性，这是人性，还是会有小怕怕。但是我跟投资朋友讲一件事情，你想个问题，我们颠倒过来想一件事情。好，以美国来讲，他是不是哪时候选举？他们11月初，11月6号初，OK， 好。现在离11月6号几天？剩不到1个月哦。剩下半个月。对，半个月呢哦。如果他能从跌500点拉到涨800点，那个威力多。政府要出多少力？OK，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我问你，政府出这些力，那你这个往上拉的时候，那个气焰上来，他会让它消下去吗？不可能，既然拜登还要不要选举？必须。要不要选举？必须要选，必须要选。对 ，OK。那如果美国只跌了，台股跌到这个位置，接着11月26的时候，轮我们要选的时候，政府会怎么处理？那个选票你要盖得下去，好不好？
如果你已经那个口袋都空了，你手都软了，你还盖得下去吗？好不好？黄天木主委一讲一件事情，让空单嘎一回，让空单嘎一回，他自己讲的哦。立院备询的时候，他自己讲的，让空单嘎一回，信心就来了。我所以一开始讲啊，会修狗了，一体两面，空头这样想，多头这样想，我们事后来印证，拭目以待。所以我跟投资朋友，一切都还有机会。只是刚开始而已。懂。这一次不要怪东怪西，不要怪政府，不要怪老婆，不要怪隔壁的老王。老王无辜的啊，老王无辜的哦。所以我跟投资朋友讲一件事情有时候是这样子的，机会命运呐。是啊，机会命运，你会发现到一件事情来到这边的时候，有没有，亲爱的投资朋友？是啊，一个月后，我就讲不要太久，一个月后见真章。人生你会发现大不同，真的，真的，一个月后你绝对发现人生大不同。要暴富，把握机会。亲爱的投资朋友，我跟你讲，一个月后你会发现人生大不同。昨天最凄风苦雨的时候，最腥风血雨，你这信心崩溃，满地碎的都是玻璃心的时候，我有没有告诉你们，赚大钱要有坚定的信念？是没错。好，信念经得起任何风暴。是没错。这个风暴来得又快又急，去的也很快。昨天讲完，今天就过去了。真的，你们很想唱周杰伦的《爱情来得太快，就像龙卷风》。那一阵龙卷风咻过来，然后呢，今天就好，雨过天晴了。雨过天晴了。你还好我跟你讲一件事情，如果你们在我们的赖主页有些赖主页投资朋友，如果你是用融资的人，扛过昨天，基本上你今天维持率都会有往上爬，只是爬多爬少，股票对不对的问题。昨天是不是还告诉你投过深就过，深就过了，对不对？我告诉你这些东西。是啊，赖主页上面12点42分，我们在上面都有讲这些东西。是的，所以亲爱的投资朋友，我跟你讲一件事情，你想要知道，我赖上面还有什么好的礼物？你想要知道我赖上面还有什么股票，或是我即时盘中给你们讯息的起点重要资讯，自己加赖。好，自己加赖。OK。还有，如果持股上的问题是自己赖加上去，电话留下来，我还是会打给你，亲自我说到但是我先讲到时候如果开始忙起来的时候，亲爱的投资朋友就要请分身帮忙了，可能就不是我本人打给你们的了。OK， 好，了解了。所以，亲爱的好朋友，现在2大重点：第一，特别是在过去这几天凄风苦雨的时候，你最彷徨无助的时候，其实我们的幸运星团队真的很用心，执行长带领着我们的团队盘中发讯、盘中讯息，告诉你动作你该怎么做。12点42分，是的，如何的趋吉避凶，能够让你永保安康，就在这个讯息当中，而且是盘中的讯息。所以还没有加的朋友，先加小老鼠 HAPPY1788。你想要获得盘中的保护、盘中的动作指令，先加入小老鼠 Happy 1788。好，第二，您想要在走过暴风雨之后，接下来的下一步该知道要怎么走，该怎么做。你要有坚强的信念，信任执行长的专业，有一分证据说一分话，用专业而且用本尊亲自来帮助您，让你可以更安心、更踏实。没问题，加入小老鼠 HAPPY1788，将你手上的问题，将你现在持股问题，直接请执行长亲自本尊帮您。我亲自回电，是亲自本尊回复您。信愿行，你信任执行长，然后呢，你愿有多大，力就有多大，拿出你的行动力，当然自然好事就会在你身上发生再发生。对哦，就像我们的小金鸡今天亮灯又亮灯，十全十美的亮灯，恭喜发财！好，现在时间保留给您，加入我们的 Light 群组喽。小老鼠 HAPPY1788，小老鼠 Happy 1788，股市幸运星 Light 生活圈直接搜寻免费加入。第一，盘势波折动荡的时刻，您能够收到幸运星团队给您重要的关键的盘中即时资讯，及时的帮助您趋吉避凶，永保安康。第二，当大盘在大涨上攻的时刻，如果你手上的股票却还是绿油油，还是在下跌的，那您更需要执行长亲自帮您。如何让手中的股票逆转胜？执行长本尊亲自帮您。小老鼠 Happy 1788，对话框留下联络方式，让执行长本尊亲自回复您。小老鼠 Happy 1788。信任执行长的专业，让你好安心、好放心，而且呢，愿意能够全心全意的来交托在执行长的手中，将你的问题、将你的持股、将你
不知该如何处理的所有的一切疑难杂症，交给执行长，用专业来帮助您。谢谢大家信任。小老鼠 HAPPY1788，特别是在越是危急、越是恐慌的时刻，你越需要有专业来帮助您。加入 Light 群组，任何的问题放在这里，执行长本尊亲自帮助您。是没错。亲爱的投资朋友哈，我前几天有没有跟你们讲一个东西？是你在这边您看到的东西是说，他在这边，你每次遇到了困难，这几天的困难，应该讲说这个礼拜1到礼拜4的困难。过去1个星期所有的一切的委屈、对心酸、痛苦，执行长都了解。你看到的是困难，还是背后的礼物？如果您看到眼前都是困难，那我告诉你。这个时候行情来了，你看到的还是害怕，还是困难。但是如果你看到的是礼物，我一直强调，我跟雨晴一直重复强调一件事情：如果时间能回头。我每次听到这句话，我都很想赶快回头，我回到我年轻18岁的模样，然后台积电回到200块的时候，我如果赶快给它买下去。是。但是我跟投资朋友讲，现在不用时间回头，机会就在这附近，就在这个 moment， 这个 moment 是。然后我也跟你强调一件事情，所有困难的背后都有一个礼物，只是看到你是看到的礼物还是看到的困难。OK，所以说呢，你想想看，今天在这边行情来的时候，除了我们小金鸡涨停板，资安五阿哥。大家有没有想到？大家有没有想到？这就是执行长刚刚讲的哈，在困难的背后，你要看到礼物。之前幸运星女神常常讲一个观念，就是什么刀切豆腐，一刀切下去，一题有2面。当你在8月份看到，哎呦，西西姐来了，惊嗨呀，台股要往下跌了，大家看到了危机啊，生怕那个飞弹修来修去哦。但是女神看到的是机会。我跟你讲一件事情啊，女神那个时候她真的是有够厉害。我说我没有那个天线哈，真的，她那个哈，你就接收到了。去便利商店听到一个中共国歌，然后就跟我讲说，明章那个帮我找一下那个治安的资料。偶一，然后那个女神在找那个资料以后，我们就治安五阿哥，那五阿哥不得了今天叮咚叮咚又开始亮灯涨停啦，精锐涨停，亮灯。汽油涨停，亮灯红灯，生态、深瑞、普安都大涨，全部红彤彤，全部红的。资安五阿哥，只要行情一来我跟投资朋友讲，只要行情一来，幸运星团队精选的都是很强，就派啦。我跟你讲，就派过去。对啊，所以我跟投资朋友讲一件事情，来到这边，你们可能想到说老师，你的治安五阿哥我知道的，你的小金鸡我知道的，你的台积电我相信都有，都你的 APF 载板在的低点，我也觉得说都可以的，我都相信。好 ，OK，我也跟投资朋友讲接下来元宇宙有机会。等一下，元宇宙有机会，我要把它记录下来。今天10月14号，我们录制节目的此时此刻，执行长告诉大家了，元宇宙要注意。好，6个字给你了哈。好，我下面按你讲。来，我跟你讲一件事情哈。因为执行长这个人向来都是依据真相哈，有数字有真相。有些跟你讲，接下来元宇宙要注意，因为我跟你讲一件事情，你要注意一个点。好。刚刚跟你们讲说，你刚才说害怕嘛，大盘会害怕嘛，所以我跟你讲说，用选举的东西去想。如果选举快到，你剩多少时间？政府拉起来的时候，然后呢，你再来想说，我会不会再掉下去？那要花多少力量拉起来？怎么可能拉下去？没错。我现在告诉你，刚刚讲大盘，现在告诉你个股，元宇宙有机会了。是。问一个问题，好，当行情在反攻的时候，大盘在攻的时候，一定是全指股，当然，先美军啊，集团股。3大面向，全指。集团还有题材，OK。然后你在这边的话，你注意一件事情亲爱的投资朋友，来到这边的时候，全指股开始在往上拉的时候，你来到这里，很多集团开始往上攻，对。但是你要想个问题，这些集团里面有没有集团是有题材性的？又集结又是集团，又有题材，所以就是结论等于刚刚执行长讲3个字，叫做。元宇宙 ，OK， 好。所以说，亲爱的投资朋友，来到这边你们注意一件事情好，威盛集团，开始在发动了。你们可能都没有注意到这些动作。等一下，执行长，你突然点醒了我一个那个
时间点，去年10月此时此刻，女神办了一场线上演讲会，叫做热钱派对。去年10月的热钱派对，那个时候女神就第一个领先全市场点出了3个字叫元宇宙。那个时候女神还讲说这个你眼前看到的虚虚实实跟2，对不对？你眼前看到的1不等于真正的1，然后2不等于真正的2，虚虚实实。好，总之那时候女神有解释了什么叫元宇宙。那时候我还在不飒飒的时阵，女神就直接告诉你，威盛集团从宏达电、威盛，然后呢还有建达，然后呢还有威风电，还有位速，集团整个告诉大家。OK， 然后现在又来到了10月份，又来到这个 moment，集团又要开始忙起来了。是因为你要想个问题，我刚刚跟你们讲一件事，来到这边的时候，我刚刚强调一件事情，大盘讲过了，个股我们讲的东西都印证到了，然后呢，未来，好，那我现在跟你们讲一件事情，集团股开始打架，是好，然后呢，威盛集团的股票开始打架，开始忙碌起来了。所以说呢，你们自己要去注意。今天威盛妈妈已经先叮咚叮咚啦，威盛妈妈叮咚叮咚了。接下来呢？自己等着看，我点到这边，明白了。所以说，亲爱的投资朋友，机会在你手上，机会一切都只是刚开始而已，现在都才刚开始哦，刚开始。好，大盘不要多，从这个位置万三开始攻，我们也不要讲太远，好，季线就好。OK， 很多股票就会活蹦乱跳。明白，即使今年上半年这种凄风苦雨的下来，是好了，就不要说清风6月份那个时候大家比较恐慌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让大家都感受到了，对不对？都有代表作战。小金鸡6月份这样讲好了，6月份的时候就是一样，大盘大跌2000点，然后女神告诉大家 OTC 亮晶晶从台盛科定购定下去。好，台盛科先开始，然后呢，紧接着到了158到185，是厉害哦。然后紧接着8月份，资安又是一波下跌的时候，女神看到资安五阿哥到现在还在涨，还在叮咚叮咚。好，那再来到了9月份，9月份大家又在担心升息恐慌，又开始下跌1000点的时候，我们的小金鸡出现了，3046的剑鸡十全十美，10个红灯，还在叮咚。所以现在10月份又下跌了，在经过了这一次的一个下杀之后呢，新的机会又浮现了。那新的标的又会是谁呢？预备哈，刚刚执行长已经帮你点方向了哈，摩拳擦掌啊，好，摩拳擦掌了。懂。那当然，现在很重要是赶快把你手上的持股先调整到未来有机会领先冲出、领先上攻、领先有机会能够让您逆转胜的好股票。那现在就让执行长亲自帮您加入 Light 群组小老鼠 HAPPY1788。再次感谢永诚国际投顾信心团队执行长陈明章陈执行长和好朋友做的分享，感谢执行长。谢谢雨晴，谢谢全国投资朋友，记得掌握10月之星，手中充满现金。小老鼠 HAPPY1788，小老鼠 Happy 1788，股市幸运星 Light 生活圈直接搜寻免费加入。第一，盘势波折动荡的时刻，您能够收到幸运星团队给您重要的关键的盘中即时资讯，及时的帮助您趋吉避凶，永保安康。第二，当大盘在大涨上攻的时刻，如果你手上的股票却还是绿油油，还是在下跌的，那您更需要执行长亲自帮您。如何让手中的股票逆转胜？执行长本尊亲自帮您。小老鼠 Happy 1788，对话框留下联络方式，让执行长本尊亲自回复您。小老鼠 Happy 1788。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